第40题44题跟41题是题组，质量为 M 的木块静置于粗糙水平地面上，如右图所示，用手对木块系 F1 的水平推力，木块以加速度大小为 A 向右做等加速度运动，此时木块和地面间的摩擦力为 F2， 而木块施予水的作用力为 F3。 是回答40到41题。40题是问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有个施力是 F1 向右边推，那么阻力呢，摩擦阻力是要阻挡它的，所以呢 F2 的力量呢是向左，那么 F3 呢，一个是手施力于木块，一个是木块施力于手，所以是互为作用力与反作用力，所以 F3 呢也是要跟 F1 的反方向，所以我们看到呢 F1 跟 F2 的方向相反， F1 跟 F3 的方向相反，而 F2 跟 F3 的方向相同，所以他问我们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猪， F2 和 F3 的方向相同。